想要做做看，给你们看。包装看起来像这样，背后是里面的材料。哇，好美哦！它摆得整整齐齐的，还有夜光粉，还有闪亮亮的星星。我要拿出来喽！这是玻璃瓶，要小心哦。看看里面还有什么？哦，这是。里面有阻剂、硬化剂、一个玻璃瓶、两支水彩笔、五种夜光粉、一个星星的说明书。它这个盒子还可以做成礼盒送人哦。现在开始做喽，这要加1:1，这两种加要一样多。九，黏黏的。它有附这个，可是我们想要用点的，我们就用筷子这样点在上面一点一点的，所以我们用筷子来点点看。我这样点一小点，然后一小点的，少一点太多了，啊，太多了，就像这样小点的。我跟妈妈一起点，因为有很多点点要点。这边蘸了，我们要先蘸是粉，很多了，现在开始。哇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裂开了！哇，还有星星啊！我们先泡那样把粉用下去，不要去碰那个胶，很黏哦，我手会黏住哦。好，什么我？对，差不多很多点点了，撒粉喽，一样的方式。我这次我想要蓝。蓝黄，我们用笔再加一深的颜色，因为它粉感觉又掉了。今天我们完成了，寻找关灯喽！先关棚灯，再关上面的灯。3、2、1 ，Go！蓝色的月光，绿色的月光，橘色的月光。它这个包装盒可以直接做成礼物盒，可以送给朋友。我现在来做，照着趋势也剪下来。好了，红包片的部分就要请大人帮忙喽。哇，有点可怕，现在要放进去的礼物。这样子又绑得丑丑，再把它放进来，再把这个这样子就可以送给你的朋友哦。然后朋友这样子打开，然后他就哇，是星空瓶耶！它其实分量很大哦，你们看还剩这么多，我的夜光粉还剩很多，所以可以涂很多瓶子。不只是涂这个瓶子哦，你们吃什么脆瓜面筋的盒子也可以拿来做哦，这就是脆瓜的瓶子，废物利用很棒哦。如果你们想要做做看的话，下面有连结，你们可以去参考看看哦。拜拜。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个赞，还没有订阅 NTV 的人拜托订阅我，还有按下小铃铛才会收到新的影片通知。妞妞 TV 每天晚上7点更新影片，妞妞还有第二频道叫做妞妞常识矿，这里可以订阅，这里锅里面可以看。拜拜，我们明天见。